系统它产生这些动作。15年呢12月1号机保护电力故障，16年5月就是我们刚刚说大修完要发电呢算保障。再来17年7月，这个是在停机的时候，2号机停机期间要紧急执行这个柴油发电的测试，马达线圈有出现高温，一连串事情，系统性。我其实觉得，现在主持人把这张给拿出来，我觉得是一件重要的事情，也包括是刚刚其实薛老师跟李副部长其实在讲的问题。我觉得核二厂的问题，坦白说不是只有那一个是2016年5月的问题，它其实是持续不断的累积的。这累积可能在好几个脉络里面。第一个就像刚刚李副部长说，以前我们不知道三角断层是活动断层啊，结果后来知道它是活动断层，就居然离这么近。我可以跟大家说，可能不只是近而已，包括是也有地质学者发现，这个大同火山下面可能有军阵带，刚好就非常接近核二厂